仔细看，这个男人太狠了，竟然把自己的生日会办成法会，还强迫观众陪他拆礼。这男人叫阿丹，是一位出世型 VTuber， 他有双精神抖擞的眼睛，摔气冲天的八字眉，还有尖到能刺穿鹅卵石的下巴，多可爱。接下来的几秒钟千万别眨眼，阿丹总是会突如其来的乱吼乱叫，还会无缘无故的叫粉丝骂他有病，甚至还会一人分饰多角，有多重人格分裂。关注我，日后还有更多分析阿丹的影片。